哋又嚟笑我啦，唔同你哋玩，我哋去打千秋啦。啊！你可以问下呢度嗰啲人噶，如果我阿忠有讲大话嘅咧，就掌嘴。系唔系咧？使乜咁认真咧？啊，公子啊，呢座就广寒楼啦，喺南园嘅地方，几好风景，几美丽。唔错唔错，乌鹊桥、广寒楼，好风景啊！借问端阳何处有？乌鹊桥畔广寒楼，铁线若有投疏意，人间可许我牵牛。啊，公子啊，我不如带你去咗嗰座广寒楼行下咧。正所谓欲穷千里目，更上一层楼啦嘛。连你都学会吟诗啊？哎呀，我跟边个噶？我时时喺公子你左右。哼，最蠢嗰、那个。都要学几句啦嘛！你果然伶俐，快些带路行先。上如飞呀燕，飘飘人似月中仙。莫不是月女上啊我临世面。公子啊，你喺度睇乜嘢？睇到入晒神啦！阿忠啊，你睇下，睇嗰啲系咩？哦，嗰度咪乌鹊桥咯。你望远啲。哦，蛟龙山啊嘛。你望翻近啲。柳树咯。柳树梢头上边啊，上边。上边哦。天上的白云啊嘛，白云洞柳树中间嗰啲哦，有个千秋架咯，千秋架上边、有个姑娘仔喺度打千秋啊嘛，我就系想问下你，嗰、那个姑娘仔系边个啊？咁我要睇真下至得咯。公子，嗰、那个咪春香啊？春香。
同你讲过咩？冇啊，你几时讲过俾我知啊？春香系退忌月梅嘅女，系我哋南园啊有名嘅姑娘嚟噶。系咩？啊，公子啊，阿春香生得雪肤花貌，绝色佳人，人人都话佢啊犹如落眼，拜月羞花。咩犹如落眼，拜月羞花？哦，呢两个系书包嚟噶，你问我点解，我都唔识噶。不过咧，总言之咧，就赞佢靓嘅。公子啊，阿春香啊，唔止话生得靓啊，而且满腹文才，能歌善舞啊。试问谁个不知，哪个不晓咧？佢系我哋南园嘅女中君子嚟噶。满腹文才，女中君子？你唔信啊？你不妨问下呢度啲人啦。如果我啊中有讲大话嘅咧，就掌嘴。我信啦，我信啦，阿钟啊，你快啲同我叫佢嚟，你见我。春香小姐，我太受公子李梦龙素养你嘅文才，望你连步稍留，同佢相见一面啦。请你回禀李家公子，我哋素不相识，在此路边相见，恐招物以难言。小姐，今日唐达西施，并非全身不善啊，因为仰慕小姐你嘅文才出众，故感冒昧，很似交言。还望小姐你，还望你连步稍留，和思几年。前妻不过粗枝文敏，何敢弄斧专前？况且素昧生平，更觉看难面面啦。小姐，相逢何必曾相识，桥边能会，信是有前缘。蝶飞舞在花间，乃是花香堪月暖。就算花香堪夜店，花又怎能随蝴蝶翩跹啊？睇佢难心为真，是偏是偏若惊鸿，任去日月空留情种，在桥边佢临去留遗，使我情话历年。佢话花香堪野蝶，花又点能随蝶舞翩跹？讲啦，咁呢句说话唔系分灵嘅蝴蝶飞向此？做咩啊，公子？阿钟，你今晚准备个灯笼俾我啊！蛟龙山上见明月，我就要学多情粉蝶飞向佢身边。
今晚咁样嚟，真系过于冒昧咯。冒昧？咁我带你嚟。公子啊，你听下我啲琴声。中啊！嗱、啊，
呢、這个咪就是我哋公子啦。公子啊，你做咩匿埋喺呢度啊？争啲俾你啊，搞到我一身蚁啊！阿忠啊，你睇时将半夜啦，点好意思咧？不如我哋及早回归吓。乜话又走啊？公子，你都既然嚟到啦，咁就丑丑地上前行个礼啦。白毛，请恕我朦胧无悔，深夜直闯你难归。哎呀，公子，我哋下贱之人，点当得起你以白毛相称？我真系受之有愧咯。应该应该，敢当咯。咁二来呢？最紧要咧就二来，吓，子系，讲啦，咩？二来佢为咗春香啊！我哋公子非常仰慕，我仰慕令千金文才出众，故此特来请教以广见闻。既然阿李公子咁上面嘅，阿子丹，快啲叫春香出嚟。公子请，白木请。小姐有礼，公子啊，你今晚咁辛苦嚟都系为咗见春香啫嘛，而家见到啦，有嘢咪讲咧，系咯，咁咪大大方方讲咧。白毛，我有一句说话，真系难于启齿嘅，公子你但说无妨，白毛。我今晚深夜到你家，有言来奉恳，开着乌帐桥边面玉下人，我对春香全爱感，禁不住心头啊六个座。咁多情，所谓一见倾心，而且佢又贵介豪门，呢件婚事啊，仲使乜谂呢？咁你玉成佢哋两个，等佢哋三生石上正前因啦。公子又系两班嘅后人。难怪
放心啦，丈夫一落重千斤，如出他乡结发同襟怎办？求家呀阿老，我不得变心啊！独自寻人，想话吓你一跳，点知反为俾你吓到我添。我早就知道你翻嚟啦。你又点知道我翻嚟呢？听到你嘅脚步声啦。吓、啊，我嘅脚步声你都听得出？听咗三个月啦，仲听唔出？我连你嘅心声都知道添。我嘅心声？咁而家我嘅心声系点呢？叮咚叮咚，春香春香咁落。咁而家你心声啊，蜜饯都冇咁香甜。羡煞嫦娥仙女走，落人间学你我两咁相。Yeah!
清香。你对我如诗情重，真系使我感慨万千。常言道，人无百岁寿，花无百日红。你当我哋好到死嗰日嘅啫，咁死咗又点呢？唔啱，我哋学梁山伯祝英台，咁变咗一对蝴蝶，又唔系可以双宿双飞啦？又变蝴蝶？好，你想过啦？想过。我变做天上的银河，你变做地下的长江，你的情好比长江水一样咁长，我好比银河一样咁清，千秋万世互相辉映，咁你话好唔好？都系唔好。你在天，我在地，隔得咁远，日头我又见不到你，做乜好啊？想过啦。咁，你话变咩好？唉，做紫金城内龙凤官，你变做长安城上万寿钟。来到府前又不通报，直入中堂见到老爷，一味恭喜啊，皇上升了老爷做户部侍郎，要即刻调老爷入京啊。我爹升了做户部侍郎啊。妈，太守老爷升官啊。
呢是你家的大喜事，不过、公子啊，老爷叫我嚟呢度揾你翻去，叫你陪阿夫人同埋啲家属先行上京我。要我陪阿妈先行上京。春香，我同埋你一齐入京，同埋我一齐去。咁我留低你喺树咩？你快啲准备行装，我翻去问清楚咧就翻嚟噶啦。我去啦，我冇。妈，我同公子远去京师，又舍不得亲慈你温暖。女阿妈有何常舍得你？不过女子最大方便，就系常在夫前，一心一意敬爱夫郎，勿以良亲为小姐啊，公子嚟啦。父亲一定要我明日清晨伴送母亲先行入京，不过你我公子咁我呢？春香啊，今日我父亲升官，本来我预备与你一同入京，不如我在父母跟前提起你我婚事，他听闻之下便大发雷霆，若非母亲求恨，便将我族谱除名，永远不能科举应试。老爷如此，所谓何咯？春香啊，父亲说道，我不守族法家规，未经父母之命瞒着之言，此等野合鸳鸯，你只可当为小妾。小妾、我春香是个小妾吗？
咁多啦。春香系我嘅女，而家系你嘅人，发妻也好，小妾也好，你带埋佢去咧。岳母，你有所不知啦，我父亲说道，我等官家子弟不能带同你等同父京师嘅。乜嘢你等我等啊？你等系官家子弟啊嘛？官家子弟又再多疑，官家子弟是将人骗，识错官家配错姻缘。可怜我女今日福似重偷，公子，我哋下贱之人系受人哋欺负嘅，春香系我嘅命根，你中意点就点系咧。岳母，我唔会辜负你老人家，更唔会对唔住你嘅女儿嘅，我一定翻你噶。翻你，临去嘅人个个都话翻你，但系我都未曾见过有个人翻过嚟。总之是秋扇见娟，救你而为。我孟龙非是富义之人，全心自有天知。天地神明，我孟龙若有负春香，天诛地灭，雷崩火烧。娘子，儿女眼前冤，你夫妻的事我都不理得咁多了，只得快啲扶我入去唞下先吧啦。哦，可怜我阿妈饱受一世风霜，只望你半字之靠，点不知道你而家？春香，我同你夫妻恩爱之情一如昨日啦。可怜生离死别之苦都却在今天。娘子，
人别离。恩爱夫妻顷刻就要分离啦！我有明镜一面，我至少就配在身中。你好好收藏，你见经有如见我梦龙春香。公子，呢只玉环俾你戴在手中，等你时刻睇见，望你早日归还。哎呀，仲讲咁多做咩？我担保公子佢一定翻嚟嘅。阿玉，呢次你唔好跟我入京啦，留低你喺树为我。你照顾娘子吧。啊！我是单身寡仔，无牵无挂，本来就可以游下京城嘅。咁公子，你话唔去就唔去喺啦。梦龙，乜你真系要走啦咩？岳母，我哋不过暂时离别啫，请你善为珍重啊。好啦，贤婿，总要你记得我们两母女就得咯。你放心啦，我一定翻嚟嘅。公子就嚟天光啦，唔通你真系要阿老爷派人拉你就肯走咩？春香，我哋后会有期啦。公子路上小心。岳母，
春香，梦龙高飞。俾啲风吹下，仲觉得舒服添。系嘅，我而家睇到你，就想起我旧时，望下一年，望下又一年。妈，你估李公子系咪唔记得咗我呢？妈又点敢讲呢？做女人嘅。此又是被人哋爱，不过我睇下李公子，断唔会是一个无情无义嘅人嚟嘅。新人派秀要选秀厅，搞到我哋妓院女儿鸡飞狗走啊！你正想揾地方一避，唔知阿伯母你肯唔肯将我哋收留咧？躲避，阿仙。你哋花贼保有名的，佢会根据你哋嘅提名到来追究。咁点算啊？点算咧？你唔想俾佢选中嘅，咁就唯有扮得嬲嬲皱皱啦。先玉杜鹃，你几个臭丫头，快啲跟我去见太守。
她并非歌姬艺妓，乃是一个贱劣的女流。她是花中之秀，能歌善舞，艺名仙玉。名字改得倒也不错，叫佢行前两步，行前。玉仙翻去。啊，多谢大人。孔雀行穿鹦鹉树，感恩飞啄杜鹃花，全杜鹃。大人，佢个艺名叫做杜鹃，品性温和，善体人意噶。查理，进来。不辞而后，无挑规矩，点招呼人客啊你？多谢大人教训，渐起告辞啦。走。多谢大人。喂，点解未经选择嚟嘅呢？大人，各花入各眼，诚恐美玉见遗，所以叫晒佢哋嚟，请大人亲自选择。我咁多公事，边有咁得闲？你快将所有嘅花名有个香字嘅念出嚟俾我听啦！系大人，翠香、兰香、锦香、菊香、月香、莲香、玉香、美香、香子、香妃、香君、香丽、云香，仲有个小梅香。点解唔念落去？香字系咁多啦，大人。吓，系咁多。本官早就听闻本处有个绝色歌妓，名叫做春香，点解唔念落去？春香，你系咪受咗佢嘅事嚟欺骗本官啊？启禀大人，春香并非艺妓，乃是退妓月梅之女，从来不入艺妓安插。糊涂，艺妓之女唔系艺妓系咩？大人，春香在三年前同前任太守公子李梦龙结下良缘，公子去后三年足不理户，不见外人，在家守节。守节，艺妓守节真是天下奇闻。嚟，你快将春香名字补上花名册上，带佢嚟见我。大人，春香秉性坚强，不少监使御史、皇孙公子，难得一面之缘，我怕混账。若不将春香带上，你有些不便。岂有此理！师爷啊，春香，嘿，你咪即管去试下咯，或者春香肯嚟都未定呢。嘿，大人呢？喂啊！我哋公子翻嚟追究起上嚟啊！我怕你死罪难逃啊！阿月梅，阿仲哥，我已经将阿春香嘅身世向太守言明噶啦，佢反为话我受咗你哋嘅贿赂。太守好似泰山压顶，我求阿春香小姐你自走一遭。送阳光咯。
我同你去。请。春香小姐嚟啦。小姐嚟得妙，嚟得妙。太守大人呢？太守大人在花厅恭候。系啦，春香小姐，随我进见。呢，其余人等不准进来。孩儿自有办法，母亲不用为我担心。参见大人。嗯。乜你就叫做春香嘅咩？小妇人正是春香。果然倾城绝色，命不虚传。春香，本府闻说你与前任太守公主结下姻缘，公子不忍，三年一去不返。咁三年内，你有冇揾到新嘅歌仔啊？春香不是无耻之人，大人说话还需庄重啊！玉细乜怕臭呢？不必拘礼。起来起来，谢大人。大人呼唤春香到来，未知有何吩咐？春香，可怜你青春貌美，不忍令你红粉飘零，特意选你入府做我的手弟，同享富贵荣华。大人，春香乃是有夫之妇，怎能任你选作受听啊？我避时朦胧，还望大人收回性命啊！我知。朦胧是个花花公子，你又何必为佢痴情啊？你睇佢黄鹤一去都不复还，佢对你不过系逢场作戏。朦胧死咗呢？咁就算我春香生来命苦，我唯有守寡一生。果然多疑又多情，更令满满心起敬。快将罗衣一换过，共我进来庭，说你作寿阿爹，当你如珠如明啊。声还来这顶撞啊，就要下刑啊。春香何罪要受刑？你未恃住官威任意欺凌百姓。
哋本是危棋之类，下贱之问竟然不识托句，明错本府就是最大难言。难道你不怕形象之下断送残生吗？富贵不能淫，威武又岂能屈？要我忍辱偷生，万万不能。忠臣不是义主，烈女不配义夫。若果边城贼寇来犯境，你亦贪生怕死，埋伏不生啊！呀呀呀呀呀呀！简直是作反！有嚟，大人，形象疏离，千骑春香藐视官厅，辱骂本官，罪该万死，将佢嘅罪状写嚟，出名。跪低。身为娼妓，伪清守节，欺骗官府，违法抗命，罪该万死。春香，你尚有何意？我甘愿杖责而死，也不从命守听。混账，死到临头还如此厚颜，叫我签押招供。我叫你签押，点解你在状词上面写一心二字啊？啊？唔知，唔知，你一心与本府作对是真。入嚟，去，大人伺候，聪明，大人是命，将脚骨敲断，从你。你如果服罪的就可以不必动刑，如果要我守听的我就誓死不从。哦，难道你不识国家律法大典通篇吗？春香只知道安守妇道，不知道什么叫做大典通篇。好，向渠宣读，等他死而无冤。听住，谋叛造反者大逆处斩，违抗长官之命者，轻则严咎杖责，重则碎瓦凌迟。听清楚未？强占有夫之妇，该当何罪？国家律法可有明条吗？吓！切切切切切，该打该打该打死，打打打，重力打后背。春香，春香，春香，你究竟犯咗乜嘢罪啊？我犯咗奸情不屈之罪啦嘛！奸情不屈，赶快点多嘢，将个贱婢收押。阿忠，你
你唔好问咁多。阿春香点啊？公子，春香三天之内就要话插针啊！吓，我为佢传书不怕惊啊事，路远话山长水远难啊救木啊池，好彩在于此间能与公子你见面。快将书信拿来。别后三载音讯断，盼望王归泪连连。我恨太守辞官世，强点守听把我传。三番乱象自不屈，血染黄沙恨难填。从此与君生书信心紧书，又未便显露我的行错，我如何打算？你咁嘅打法，阿祖，你快啲拎我呢个人信去揾文峰守备。为求春香得救，我要快马加鞭。朦朦真系收茶无地，夫郎二世，今日我望到你翻嚟，犹如昔日王祥雪中求你。哎呀，你嘅心思打扮，好似一个饿坏嘅乞儿。岳母，春香危在旦夕，试问你知道？话你得志归来，
无谓怨，怨佢系黑娘
非积足受来迟，望大人多多恕罪。守备将军无需客气，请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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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高座，请坐。大人，守备将军足受来迟，罚饮三杯，不不退堂啊！应该咯，应该。比起今日公奉盛会，先饮十杯又何妨啊？拿招来，大杯敬酒。李密大人，你了一个青年黑汉，定要上堂祝贺大人作主啊！今日乃本府寿诞之期，座上都皆是身金官员，什么闲杂人等，不准上堂。我呢个闲杂人等，路经此地，适逢大宴，得来叨扰一杯啊！查了杀去，知道？哪一个？大人，既然他坐上堂来，何不大人你就赐他一个座位，想酒几杯，他日团将出外，说到大人你寿诞之期，与民同乐，岂不是好呢？寿诞期与民同乐，大人落得一个美名噃。好啦，赐他一个满座，聪明。喂，跟我嚟。你正系狗眼睇人低，喂喂声都冇得礼貌。且我都唔饮呢一杯啊！切！堂上龙群兼劈党，不理民间怨声啊扬，戏龙家官，我特来问将。有酒无牛，呢啲咁嘅寿筵真系唔似样嘅。太守，乜你请酒请得咁孤寒噶？大人，喂花郎，你到底想食乜嘢嘅？唔开声，自然有人招呼妥当啊。我食鸡系要食鸡河，食鱼我要食白兔仓嘅。好啦好啦，掂只鸡俾佢。哇！好啊！抢我！我抢我喎！佢断抢我，抢我嘅得喎！睇唔出你哋啲做官嘅人食嘢断抢喎！你食啊！净系有福同享，有祸同当啊！好未啦？好，好。嘿，欺容仔闹嘅话婆，左右语言把他落入区。我睇呢个斯文败类，腹内定有蚊帐啊！不若叫佢提诗，且看佢有何话讲啊！只鸡又咁麻瘦，啲酒又唔麻香，点知咧我哋啲关帝厅嘅三笼。奇味飞呀、啊、上，哼！我实能整一餐俾你哋各位官员啊享啊，要你哋食到零头零计，个个口都好似蛇夹姜。花郎，你唔喺度胡言乱语，我而家要你提诗，你提得好嘅就赏你三杯酒三只鸡，如果你提得唔好嘅咧。问你一个冒犯公堂之罪，讲到话作对吟诗，我就易如反那掌喎。
等我提翻几句，恭祝你哋冚家。阿车，诗词在此，后会有期。樽美酒千人血，玉盘美盏百姓功，竹泪落时民泪落，歌声高处怨声高，按人所提，诗句都大有来头噃，少华。不过是狂士之流，有乜嘢咁了不起啊？唔系咁讲法啦，大人。近闻京师来人说道，圣上为肃整吏治，派出巡案四处明察暗访，有贪官枉法，迫害良民，先斩后奏。我看此花郎横冲直撞，若无所耻，焉敢如此疯狂？还望大人小心才是。喂，佢头先话过整一餐俾我哋，要我哋个个食到个口都似食嘅。波啦波啦波，系波蛋。昨晚我听见家人话，京师嚟咗个乞衣四处访查噃。访查咩啊？访查春香之事啊！都真系巡案大人，不如我将春香杀了，便知夜长梦多啊！喂，不你三七二十一，撩珠大吉，走啦，走啦，走！走啦！的咗是奉国巡安大人密谕，特来将你等监视。奉旨为巡安，原是状元郎，为民平冤狱。都可算得官清民顺，官清民顺，便可到本官奉旨巡查，一路而来，百姓怨声载道，说道理，横征暴敛，草菅人命，却是为何？启禀大人。道听途说都未可尽述，诚恐刁民，无憾卑职，望大人明察明察。休扯头，大胆匹夫事实超章，还敢抗辩？抬头一看，本官是谁？大人开恩，待本官查明查白，定然。对你害的人，一来怀中出兵免除枷锁，带上公堂；难苦靠大人，下跪女子何时春香？正是含冤受屈的难苦春香。你
有何冤情，从实诉来。大人容禀。陈安大人，哎呀，我真系谢天谢地咯。